同学，像这种题目啊，就是它这里是重复的啊，这里跟这里是重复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是不是零加负五会跟负六加这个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里可以写 x 啊，所以第一个零加负五会等于负六加 x，那零加负五就负五啊。那负六加谁会等于负五？所以变成负五加六，那就变成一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位置要等于一，这个位置要等于一。那第二个，那一样的做法哈，比方说这个位置，跟这个位置是重复的，负三加一会等于零加 y，这样也可以啊，y 加零会等于，因为重复了一格嘛，负三加一，负三加一等于负几？负二。所以 y 就是负二，y 就是负二。好，那再就是去其他几格嘛，那斜边是可以确定的啊。你看写的是可以确定的，你有看到写的吗？零减三减六，那就变成负九。对，那就加起来负九啊。零加负三加负六的意思，那就是负九。那全部是负九的话，那比方说 x y k 好了，负六加一，零减五加 k 也要负九嘛？零减五横的哈，零减五加 k，零减五加 k 要等于负九。那负五加 k 谁会等于负九？那就是负四嘛。负五加负四会等于负九，那在 k p 好了，那 p 减三从左边念过去，p 减三加一也要等于负九，p 减三加一要等于负九，减三加一就等于减二嘛，减了三又加了一就变成负二，等于负九，那 p 就变成。减二会负九，那就要加二，负九加二变负七，好，负九加二变负七，然后这个地方写个 q，就是从左边念过去啊，也可以，我是从上面念下来，q 减三减五，这样也可以念，从 上面 q 减三减五也要等于负九，这边 q 减三减五就是减八嘛，等于负九。那 q 怎么算？减八会负九，那负九就要加八，那就变负一，那就全部都写出来这样子。好，p、q、k、x、y 都写出来。然后这个，如果你有看到写的，我们就从写的直接看，就不用再看别的。减四、减二加零。那第一个减四减二加零，那就是负六。负六，那我们先从 a 开始。我们可以从 b 开始，b 加一加零，从上面看下来。b 加一加零要等于负六，所以 b 就等于多少？加了一会负六，那不加一就是减一，那就负七。我第三个。b 是负七，那如果横着看的话，就是减四加 a 减七，横着看，减四加 a 减七要等于一样负六，负六是固定的，每一排都要负六，对不对？那减四减七就减十一，所以 a 减十一要等于负六，a 减了十一会等于负六，那不减十一就要加哦，哎，
负六加十一，那就等于五，这边十一减六等于五。AB 在 C 减二，从左边念过去，C 减二加一这样子，C 减二加一要等于负六，又是负六，好，对不对？那 C 就等于说减二加一，反过来做就是加二减一嘛，对不对？你就倒着做。那负六加二，二减一等于一，负六加一等于负五，这是负五，C 是负五。好，这是这样，C 啊，猪的话，你就从左下方念上去，猪减二这样子念过去，对不对？猪减二减七，猪减二减七要等于负六，又是负六。那你的猪就等于说，负六加二加七，反过来做就加二加七，那就加九了。所以负六加九等于九减六等于三。哦，所以 A B C D 就是 A B C 猪等于三。17的话，你 A B。AB 就是要拿大的减小的，哦，你这样子划线，你就很容易看到啊，就是负四在左边，负二八比较远，那这里是两个，这里是六个，哦，这是 A，B，然后 C，A 到 B 就是负二减负四，这样是两个，再 B 到 C，还有一个猪是六，猪是六。这是四个，好，B 到 C，B 到 C 有六个嘛，就是八，哎，这有十个，负二到八是十个才对，所以八减负二要等于十个。C 到 A，从 C 到 A 就是八减负四，大的减小的哈，就八加四变十二，八加四就变十二。A 到猪。A 到猪就是猪到 A，好，就六减负四变六加四等于十，那这一样，划线帮助思考，好，你的 B 负十二是最左边的，这是负五，A 负五，那你的 C 比较大是八，好吧，那所以这一段有七个，负五到负十二七个。负五到八有13个哦，哎，因为中间有个零，所以八减负五就是13。那全部 C 到 B 就是20个，所以再写一次啊，如果要写算是 A 到 B 是负五减负十二，变负五加十二等于七；B 到 C 要拿大的，八减负五变成八加五等于13，再 C 到 A。C 到 B，A B B C C A C A，C A 那就八减负，A C B 是八减十负十二，对不起。B 到 C 是八减负十二，变八加十二，这是20，那边八加五等于13，全部加起来共多少？共40。所以这题答案是40。看你用画线还是用计算的，老师都写给你。那终点坐标哦，还是那句话，相加除以二，负二跟写错了，负二比较大，负十二比较小，这是 A，这是 B。终点的 C 就相加负十二再加负二，再除以二，那就二分之负十四减负七。就是点 C 坐标，相加除以二就是中间哈。那一样，负六跟负二十，负六比较大，负二十比较小。那中间这个 C 坐标就是负二十再加负六除以二，变二分之负二十六，变成负十三。
好，就是 C。相加除以二哈，相加除以二，你也可以找距离啊，哈，负二十到负六只有14个，那一边就7个，一边就7个，你负六减七也等于负13了，负六减七负13，负二十加七也要负13，这样。那这个就是一样的问题啊，你 A 点叫做负三，那有可能右边10个。那就 B， 那就负三加十等于什么？七，有可能左边10个，对不对？那就负三减十，那就负13。所以这题答案两个要写负13或七，负13或七这样。负八，距离12，一样啊哈，你的 A 点叫负八，距离要12，那这里就是什么四嘛？负十二加负八，负八加12，这里12，负八减12，等于负20，对不对？所以 B 点坐标是多少？四或负20。那这某一点向左5个，最后负是最初的位置不知道嘛？就框框加5个，对，向左是减5个，减5个加向右12个，12个再向左6个会等于-4，那你要倒着做回去，-4里面减6就要改加6，减12加5，那-4加6等于2，对不对？然后5减12，这是负7，所以是负5，所以这题它原来的位置是负5，它在负5的地方，你要倒着做回去，负4加6减12再加5。好，左最初位置还是不知道，左6那就减6加14，左8那等于最后负2。所以框框原来位置就负2，然后这时候倒着减，加6减14加8。哦，负2加6等于，负2加6等于，你6减14加8就没了，6减14负8加8等于0，所以这里是负2。我这里负四跟十四，负四跟十四，那它要分六等份，要切五刀，1、2、3、4、5，那六等份嘛，好，所以从这里走过来要18个，好，14减14减-4等于18，18再除以什么？18再除以6等于3，所以每一等分是3。那5个的数，14减3 11， 11减3 8， 8减3 5， 5减3 2， 2减3负1。好，这就写完了。那他说总和是多少？所以第三小题就负1加2加5加8加11，对不对？那你看负一加十一等于十，二加八等于十，所以是五加十加十等于25。五在中间嘛，哈，它是平均，所以5、25也可以。然后这个都是负八，然后到什么20，然后它一样要七等份，所以。要砍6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
所以这里到这有多远？就20减-8，20+8，28，28除以7又等于4，所以这里都是4。好，那它的数20减-4，16，16减-4，12，12减-4，8，8减-4，4，4减-4，0，0减-4，-4，-4减-4，-8。好，这六个数写出来，我列这四个单位，那总和是多少？第三题，那就-4+0+4+8+12+16，这六个，那总和是多少？一样。好，那-4+4就没有了，8+12=20，所以这样是36。36。那这个地方，他说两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不管 A 在哪里啊，好 ，A 跟负四之间，以负四跟 A 两点的距离啊，哈 ，A 跟 B， 不管 A 大还是 B 大，都是 A 减 B 或 B 减 A， 但是要加什么绝对值？就是这个距离，那你要把那个加法 a+4改成减法，所谓的 a+4绝对值就其实是 a-4，加的我可以改成减负的绝对值等于5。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叫做 a 跟负四之间的相差距离等于5，所以负四已经确定了吗？B 同学是-4，加一个距离等于5啊，加一个距离等于5，-4+5，-4+5等于1，-4减-5等于-9，所以你 A 的答案有两个可能性，A 有可能是1或 A 等于什么-9。你可以验算了哈，1+4=5，绝对值也是5，-9+4=-5，绝对值也是5。这样画好，那这样的讲法一样啊哈，就是绝对值 c+8，其实我可以改成绝对值 c-8，这样子要等于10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有个人叫 c， 有个人叫-8，他们的差距距离会等于10，那所以画线。然后一个珠点叫-8，距离要等于10，距离要等于10，-8+10等于多少呢？等于2，-8减10，欠10的意思就是欠18。那所以 C 的答案它没有别的条件，C 的答案就是什么？ C 等于2或C 等于-18，你看二跟-8差10格，-18跟-8也是差10格，这没有错。最后这一个第一题要先画一下，好 ，A、B、C 9、1、3、-3，好，那这是珠-3。然后连 B 是1 ，C 是3 ，A 是9。好，依照这个 A、B、C 珠，9、1、3、-3。好，他说以 B 为原点，心为原点，减一哈，那只要减就变-4，减一变成2，就减一。变成8，单位长不变，所以不用再除，所以这就答了。好，这就答案。再来，他说以 B 为心原点，然后 BC 为心的单位 ，B 到 C 有多远呢 ？B 到 C 是两格为一个单位。好，所以他现在是说，求 A 代表的数值 ，A 本来是8嘛，对不对？
那你是两个为一组，所以这叫什么？要改成四。好，先代表就 A 的代表先。新的 A 就等于四。好，那这是第二题。好，记住 B 到 C 有两格，所以它现在是除以二哈。好，这我们也画一下，就不会错。负七比较小，这是猪，再是二。二是 B，五是 C，十。四是 A。B 为先原点。那 B 为先原点，单位长不变。那所以这改零减二哈，所以是减九。减二是三，负七减二是负九，二减二等于零，五减二等于三，十减二等于八。好，那所以这第一题的答案就是负九零三八。写所以你就可以写 A 等于八。要改什么？改 A 等于八，B 等于零，C 等于三，Z 等于负九。那 B 为先原点，BC 的距离为先的那 B 到 C 有三格嘛，所以你通通要除以三。B 到 C 有三格，好，你通通要除以三，所以第二题是 A 的话就变成八除以三，B 的话还是零嘛。C 的话是三除以三，Z 的话是负九除以三，等于负三。B 跟 C 有三格，所以你要除以三，以三个格子为一组，重算一遍的意思。减二，减二，减二，减二。八零三负九，好，这到第19页。